嗨，各位跑友大家好。接下来又是路跑旺季哦。那许多的跑者其实从这个秋冬开始，每一年都有许多新手开始加入这个慢跑的行列。那在新手他们开始选择慢跑鞋的时候，其实最刚开始的需求都会是希望比较一个注重缓震、比较有多的回弹、比较多保护的一个跑鞋。所以不论是何种时候，这些基本款的慢跑鞋其实都还蛮畅销的、哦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亚瑟士，还蛮经典的一款 Agile Nimbus。那这款鞋呢，其实它是亚瑟士四大慢跑鞋系列其中之一哦。那 Nimbus 和这个 Cumulus 算是属于比较避震的鞋款。那相对的 GT 系列以及 Kinsey 系列，它是属于稳定型的鞋款。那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这款Agile Nimbus， 它已经推到了第18代了，那可以见这款鞋有相当的多悠久。那这款鞋呢，它其实最大的主打特色就是一个 fluid， 就是一个流畅、一种循序渐进、一个柔顺的感觉哦。那不管从鞋面还是中底还是大底的设计，都营造着这样一个氛围来走。那我们可以从鞋面先开始看，鞋面上非常值得注意的一个特色呢，就是可以看到它的网状的一个这个热塑料的一个胶状的贴片啊。那这个样子的设计呢，让你的这个鞋面呢，在束紧鞋带之后，它能够透过这些胶状的这个TPU 贴条的一个拉扯呢，能够让你在移动之中过程之中呢，不会让鞋面和你的脚容易产生这个错位和摩擦的一个状况。再加上比较厚的一个填充，那让这个新手的跑者步态不是很稳定的情况之下，能够有很好的一个包覆。那当然，足跟这块呢，也是有一个加强一个稳定的支撑。中底的部分可以说是这款鞋的一个精华哦，可以看到有一个 fluid 的这个概念在，那它透过三层式的中底来营造出这样的一个柔顺又兼具回弹的跑感。首先第一层是Speva 的材质，那第二层可以看到外露亚瑟士最自豪的亚瑟胶，那这个亚瑟胶呢能够兼具这个缓震以及回弹的效果。再来是最轻量的这个 solid 材质，那透过这个回馈、缓震以及轻量这三个层次呢，来叠造出一个相当柔顺的一个步伐。就是大底的部分哦，大底的部分可以看到，它是属于一个均衡性、对称性的一个设计。中足的部分有一个基本的足弓架桥的支撑。那在这个大底的区块配置是采用区块式的块状配置，那以增加这个鞋底的弯折和灵活性。那当然 ，guidance line 能够有辅助跑者呢，让他在步态落地的时候能够顺着这个轨迹道理来前进，来营造出一个比较稳定的一个步伐。所以Agile Nimbus 已经推到18代，它是一个相当成熟的产品。那如果你是一个希望有一个比较舒适跑感的慢跑鞋呢，这款鞋其实是可以相当值得来做尝试。